又是美好的一天，准备上我们这3号坝，还再来看鸡。我的一天就跟鸡干上了，开了这个小50，之前我们在网上买的这个毛茸茸的，不把手，要么我们这冬天太冷了，冻手啊。还带着我家这两个小玩意儿，这上车老积极了，是吧，小黑米球？有喜欢这种鸡的，有喜欢那种鸡的，这两边跑啊。啊，鸡下蛋了吗？下了一个。是不是有下蛋的了？有一个蛋冻坏了，那蛋。你现在注意，隔一天守上，隔一天守上。我发现我这小鸡儿啊，下蛋了。是啊，这天能下蛋挺厉害。今天再来抓11只，但是它这没有那么多了。只有50公的母鸡暂时还不卖，得等到快过年的时候。这是2年的那个？对，就这一个。啊，就这一个。行，得拿着。怎么口？这还是装兔子的，不是专门装鸡的。这个也是个公的哈。哎呀，这勾住了，看，这玩意多好使。哎呀。第二只，嗯，这家伙沉，能大一点。又来了第三只，哎呀，就稀罕你，我招人稀罕了，是不是？小猫。又拎出来了，第4只，好嘞，还有一只，还有一个，嗯，这儿，哎，这不是，那个是吗？那个是我想留当工具用。哦哦，这个要留的。对，这个好。是吗？是。我上这儿堵着，这鸡跑的挺快，是哈，啊，那就行，能有多少斤？你闭着呢。哎，这好像没多沉，感觉4斤，5斤得有，是吗？嗯。啊，等他回来就。你说再买母鸡得等那谁回来，婶儿回来。对。啊，行，那就先拿这些呗。嗯。哎呦，挺沉的，是不是？咱俩得拎两边吧。啊，等会儿。能拎10了，10不了。哎，行。哎，这母鸡。哎，挺沉。嗯。放哪里行呢？横放，就是给铺大点。这么也够。对对，就这样了就行。主要防止他拉屎啥拉车里。等会儿啊，不轻了啊。嗯，完一个手不好弄。行。嗯。然后把上回那个钱一起给你的。行行行。来，中午中午。这小道，这大山，这美景，太棒了。知道，回家把小黑和煤球放下来溜达玩会儿，让他俩在这大山里头散散步。看看一下车就精神了，上那边去，走，前走，去去不去大雪壳子了，老要上车还。瞅瞅我们这雪景，多好，景色太美了。哎呀，这感觉超级好吧？是不是？带劲吧？前面我刚才听到野鸡的叫声了。多
赶马趟的上去了。煤球，上车。煤球，煤球。哎，啊，小智，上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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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慢悠悠的，上上上。到家了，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点下关注，谢谢。